这是我们今天这个号封了3天的第一把 PK， 兄弟们，能不能来个开门红？哥姐们，榜10差4，这个号今天才出来。早上用大号播，中午送了小孩用这个号播，晚上我就不播了，晚上我受不了，太累了，脑壳受不了，一天播时间太久了，晚上我就休息算了，播不了。对面4个榜对面的榜是121票，欢迎开心就好哥。大家先把榜站起，一起众筹。好的，谢谢。我们等一下啊，还有5分钟的时间，还有没有老铁能帮忙上一个？啊，还差4个人，说不定一个眼镜打加成就能赢，还差4个人。欢迎小苹果哥哥，欢迎我们老何哥。老何哥，我又上播了，老何哥。这个号已经封了3天，今天第1天出来，哥姐们。欢迎随风飘散大哥，早上给我上个榜的，榜10还差4个眼镜，4个墨镜，哥姐们。对面已经5个榜了，吧？加油！对面已经5个榜了，我们还差4个榜，感谢甜蜜糖，感谢蜜糖，谢谢蜜糖小姐姐，还差3个人。等一下加成有没有3个大哥，一人打个墨镜，一个墨镜可能不够。蜜糖小姐姐，等一下再帮忙补50票，有墨镜补墨镜，好不好，哥姐们？如果对面一个墨镜凑不齐，一个墨镜够了。来，最后一个加成。一起过加成，来直播间所有哥姐们，众筹这个加成一定要过，感谢我老何哥。来，大家众筹173票，所有人小心棒棒糖啤酒闪票一起过加成。老何哥，你中了借力卡，老何哥，感谢我随风哥。来，还差1个人，榜10。好，大家一起众筹闪票。现在一切一片枫叶。蜜糖小姐姐，一人准备一个墨镜打加成，60秒钟，这个时间还有2分钟 ，PK 2分钟结束的时候打。等一下有加成。蜜糖枫叶，那一人补个墨镜，兰姐补个墨镜，柳妹补50票，随风哥补50票，榜10还差1个比心兔子，榜10还差1位，有没有一位大哥300票替榜？欢迎我金水哥，有没有一位大哥300票替榜？还差1个人，我不知道蜜糖能不能补到，蜜糖是一个新来的小姐姐，等一下补，等一下马上加成，37秒钟以后补，这个 PK 结束还有2分钟，有1.5倍加成，一起补一下刀。金水哥可以帮我占一个榜吗？哥，我就差1个榜，榜10差1个人，10秒钟以后有没有一个大哥秒一个比心兔子？最后差1个人，谢谢我柳妹，5、4、3、2、1，来，所有哥姐们现在补。柳妹妹补50票，兰姐补一个墨镜，蜜糖小姐姐补一个墨镜，有礼花筒补一个礼花筒。枫叶能不能帮忙补一下？快补一下，补一下！要输了，对面榜7已经99票了，感谢我兰姐，谢谢我兰姐，感谢我蜜糖。柳妹妹再补50票，蜂蜜补50，枫叶补100票，榜10差1个人，榜10差1个人，榜10差1个人，枫叶补墨镜，再补一个墨镜，蜜糖补60票，小姐姐，柳妹补60票，随风飘散大哥再补50票，榜10最后差1个人，有没有一位大哥？一位大哥礼花筒还差1个人，最后差1个人，有没有一个大哥？哥姐们还差1个人。对面的榜5199，打到300，所有人打到300票。兰姐再补50，蜜糖小姐姐补60票，柳妹补50票，宝贝哥、老何哥一人补10票，打到300。榜10差1个人，榜10差1个人，有没有一位大哥替榜？有没有一位大哥替榜？就差1个人，就差1个人，就差1个人。
对面的榜1099，对面的榜1099，有没有一个大个 T 榜？有没有一个大个 T 榜？差一个人，差一个人。有没有一个200分 T 榜？礼花筒兔子 T 榜，礼花筒兔子 T 榜还差一个人，兄弟们就差一个人。榜10差一个人，榜10差一个人，哥姐们榜10差一个人。蜜糖小姐姐补50票，罗兰姐姐补40票，柳妹妹补40票，宝贝补10票，宝贝哥补10票，榜10还差一个人，兄弟们。榜10差一个人要输了，对面99，对面榜10 99，快差一个人，我们榜10 5票，差一个人，差一个人，兄弟们差一个人。榜10有没有一个礼花筒 T 榜？礼花筒，快要输了。榜10差一个150票，差一个人199票，就差一位，就差一位，就差一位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就差一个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就差一个100哎票。呦我的妈！妈呀，就差150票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手机没有电了。见鬼了！对面榜10 148，还差一个榜。我指望这么多人，肯定有一个人能给我占一个榜的，就差一个人，兄弟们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好冤枉啊！我手机没有电了，我发不了红包，我发不了红包，哥姐们，有没有谁帮我发一下？有没有谁帮我发一下红包啊？谢谢大家，谢谢我们随风哥，感谢枫叶，谢谢我们飘散哥，感谢我们风清姐姐，感谢牛妹妹，感谢兰姐，感谢老何哥，感谢甜蜜糖小姐姐，感谢宝贝哥。有没有大哥给我发一个？我手机没有电了，我没有东西充。对，这还是偷的电，我所有东西都插了。有没有哥哥姐姐帮我过去发个200的抖币秒包？这个手机没有电了，但凡我有电，我输不了，我自己上个榜。欢迎我班长，你来晚了，就差一个人。我都看不到你啊！好的，大哥，谢谢大哥，感谢大哥。来，所有人过去抢秒包，快快快！最近有点笑不出来啊，说实话，最近真有点笑不出来。Hello， Hello， 打开了，打开了是吧？嗯，你们还差一个榜，你们太可惜了。是啊，就差一个欢迎随榜。风哥。你要是把榜站齐了，说不定我就输给你了。那没办法呀。哦，感谢随风哥，感谢随风哥的红包，谢谢大家抢到没有？欢迎腾哥。这是你家大哥吗？是的，不是我家，是你家的。咋的？过来发红包来了？不是输了秒包吗？啊，我打了秒包吗？哦，对对对，忘记了。我们再打一局，我不相信我凑不齐，再打个榜10。还打榜10啊！我丢，就打榜10，我这凑不齐呀，我都。你不知道我刚凑那一把凑的多困难，我脑壳都喊麻了。不知道。我脑壳都喊麻了，我嗓子都喊痛了。就再打把榜10行不行？给把机会。还打榜10啊！再给把我机会，给个机会。打什么？就打这个秒包。又打秒包？就打这个秒包。又打榜10，哇，嗓子真痛啊，哥。那我都打了3、4年的榜了，你才不打多久的榜？问你，我打了3、4年了。家人们，咱们再打一把榜，咱们刚只打最后这一把了，我没时间了，没有时间了，就这一把。行，来，再来一把，就来一把，来一把。手里直接打手里，哥姐们，好，我等一下连你啊。等一下，你码一下条件是吧？不是，你5秒钟连你，我这个手机有点卡，等一下。好的。来，哥姐们，直接一人一个礼花筒，一步到位。前30秒，一人一个礼花筒，不用补刀了。一个礼花筒400票，有兔子打兔子，没兔子打礼花筒。2个墨镜直接打到加成上面，好不好？我看我这个有没有电，好不容易开机了，等一下又没电了。快，趁有电自己上一个啊！又没电了，开不了机了啊！就是
就是再中投一把行不行？前30秒一定要上啊！前30秒，一个墨镜是2个墨镜，一定要打前30秒，哥哥姐姐们。欢迎我们积水哥。我是不是卡了？啊？